涂磊老师好，各位老板好，我叫程鹤，今年31岁，毕业于河南理工大学煤矿开采专业。毕业之后呢，有过3份那个从业经验和2份创业经验。今天有幸来到非你莫属的这个舞台，想寻求一份总经理助理或者活动策划类相关工作，谢谢。煤矿开采技术专业，对，当初为什么是选的这个专业？因为我是在河南鹤壁，鹤壁是一个煤矿型的一个小城市。就是你毕业之后就去到煤矿产业？对对对，是吧？对，所以你第一份工作就是在煤化集团，但做的是文员。他是连实习带就业的，就是，毕业的前一年就被下放到各个企业，然后去做实习。实习定岗之后，就直接在那边上班。然后在车间工作了一段时间呢，然后就到办公室做文员这类工作。这个煤矿工人的生活能帮我们描述一下吗？怎么说呢？就是暗无天日，因为我的父亲是一名煤矿工人，对，下了一辈子的井。说实话，你的4份工作经历都哪跟哪都不搭啊。对对对，第一份是煤矿，对，第二份是游戏，第三份你创业去搞种植，啊，对，种植环保行业，对，是吧？对，然后最后一份又做到了养老。你能说说你的逻辑吗？这个也其实是在一个，在一个寻找探索的一个阶段嘛。因为做种植，种植跟这个环保这块呢，是因为在昆明那边有一个表哥，我们两个就是想做这块的一个，项目。相当是合股，然后帮他照看一些生意，是这样的。你是没投钱的？投了一些。你哪来的钱？父母给了一些，还有在那个游戏。你父亲挣钱可不容易啊。对对对。亏了？亏了。亏了多少钱？100多吧。你父亲亏了多少钱吗？亏了60多。60多？对。所以说很愧疚。很愧疚。父亲对于你创业亏损是怎么说的？他就很支持啊，他就说不要有太多压力，爹的这些钱也就是给你留的，我们留一个养老的钱就行。对，所以说父母其实是无条件支持我的。这是你养老的那个事业的照片吗？对。你这也是创业吗？对，创业。你还创？你不是刚失败了又创业？对。就是想试试吧，因为想把这个养老行业作为我自己终身的行业来做，因为每一家都会有老人，都要去照顾。那怎么不做了呢？因为公司现在，因为疫情期间嘛，养老服务我们将近已经有大半年没有任何项目跟收入了。本来做养老也都是一个微利的行业，我们基本上都是在靠自己的钱去支撑做这些事儿。我问你一点啊，你觉得你跟你爹比起来有什么不同啊？父亲呢，其实是一个典型的一个，工人，他是，本分，然后了就是兢兢业业，一心只为了这个家啊。然后我呢，可能就是不想受束缚，然后想去多见识见识外面的事儿，然后找一个自己喜欢的事儿，能有一定的能力，很好的照顾自己的家庭。也看得出来你跟你父亲是完全的性格完全不一样。你刚才在讲你花了父亲60万投资以后轻描淡写，反正他好像也不是特别的在意，他说这是给我的。那么你后来又创业，养老是一个需要大量的资金投入而且是很难赚钱的一个领域。对，这个我好像也没有深刻的反思和总结，到底我在什么地方哪来的钱呢去做养老。你还记得他描述他父亲的第一句话吗？父亲的生活是暗无天日的。我觉得既然说到这里，索性说的这个问题就是，现在有这么多年轻人创业，其实父母不管是无奈还是反对，他最后都支持了。但是如果一次创业失败之后，是否还要去支持他连续创业？你看他的同事眼中的自己是好人，老好人，包括他的最理想的工作状态是服务别人，幸福自己。所以我就觉得他跟他父亲是不是会有一个都是付出型人格，他的父亲为他的父亲为他可以无条件的付出，然后他又想做一个
很伟大的，就自己认为是很伟大的这件事情，但实际上好像会有一点不切实际。马瑞，我觉得他其实也在努力。你看这个，我其实这个册子我是仔细看了，他希望他做这个事情是能够帮助很多家庭、很多老人。对，而且我仔细看里面的内容，我觉得他确实很用心。在我们心目当中，这么朴实善良的孩子其实是不适合创业的。对对，其实我在觉得哈，就是现在年轻人很多觉得不满足于现状，我就觉得有一颗躁动的心，我要去创业。其实我觉得创业在今天是极其少数人的游戏。当他们创业的时候，根本不知道就创业的路上的模型是什么，遇到什么样的挑战，于是我自己没钱，可能跟亲戚朋友就借了。我觉得是对这份你的创业的启动资金那个尊重和来源是我们要去思考的。我觉得你做了多久啊？做了3年。3年？对啊。挣到钱了吗？持平。为什么不做了呢？因为就是觉得自己缺乏这种企业管理能力跟商业运营模式的这个规划，就觉得因为做了这3年，其实怎么说呢，很累。我是公司最大的业务员，然后策划员，然后执行者，所以呢，所以说自己的团队也用不好，然后就每天就很累，所以要学习。有这方面的想法。所以现在如果再倒回3年前，你还创这次业吗？还是选择进公司学习？我会选择一份养老相关的事业来做，但是不会再自己去。所以你看嘛，这就是嘛。总结下来，这孩子应该是善良，对吧？这样的家庭背景的孩子，内心深处一定有一种深深的渴望。但是我说这所有的一切的意思就是什么？你没有真正的理解到父亲的艰难，撑起这个家的艰难。创业最重要的是有没有商业价值，什么有意思、有意义。那都是情怀，都不足以是你创业的理由。你今天面试什么岗位？想做总经理助理或者活动策划类的。你觉得你做总经理助理的优势是什么？我觉得我是有一定的那个管理协调能力，但是就是不具备就很高端的公司运营管理这样的才能。我觉得你养老的那个经历在段东那儿有用，是吧？对，我们其实在对家庭服务还是有一定的需求的。对对，所以说我的意向就是段总这边。你想要求薪资多少？1万加。1万块钱是不是稍微高了一点点？高太多了。我觉得学历，从学历、工作经历、知识和技能这几个方面，包括你过去的业绩综合来考虑的话，你至少应该降一半，因为你并没有表现出来你能值1万块钱的职业能力。我认为如果要是在北京的话，我还想坚持这个。1万是吧？对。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流。还有6盏灯，来，天生我有才。来，我们进入职场情商课堂。领导指定我为垃圾分类负责人，谁扔错垃圾都扣我绩效，这什么领导？这是该怎么办？这个我首先会就是象征性的在公司给大家普及一下这个垃圾分类的知识，然后第二个呢是就像以前在那个在十字路口的时候，有谁闯红灯了，就骑电动车闯红灯了，然后就把他拦下来，你去抓第二个人。这样抓第二个人，那哪叫抓第二个人？那叫在那儿维持一段时间的交通秩序。就是以这样的办法跟方式，然后来去做这样的事。你想说什么呢？就用这种方式。对对，用这种方式来做。不是，那最重要的是，如果你们销售部的老大乱扔垃圾，他就不要做销售了，他就在那抓人，待在垃圾桶旁边就行了，是吧？如果技术部的老大出了这个问题，他也不要管技术了，对吧？他就待在这儿守垃圾。是吗？我觉得其实这道题你答的情商确实没在线，因为你的那个思路是赔钱的思维，所以情商肯定不行。你让本来就扣你绩效，你再安排一个人在这等着，反正谁来多都是扣你绩效，这问题没解决，都是扣你的钱。那绕回来讲，第一个是你刚才讲象征性，其实首先这件事托付给你，你肯定会认真想思路，比如说你该怎么定规则，这个规则可能上下联动的，你也可以定其他人也会绩效连带，这是管理的思路。然后第二个是说，对于科普的知识，你要保证一个简单好记的方法。而且你刚才的回答的这个问题的这种方式方法和思考，跟你刚才所说的要做养老的这种情怀事业比起来，你可挺不踏实的呀。你看你创业的这几个阶段里边，很多都是离职员工是不可作为终身事业发展，我又自己自主创业了，这些东西在你的职场的里边的基本功没有过，
我想问一下，他那个不是做过半年的销售经理吗？但我看你后面有一个那个不可作为终身事业的发展，是不是不从内心来说是不太喜欢销售？对，不太喜欢这个行业。所以其实不是，所以你的问题是这样的，就是你认为是销售不可作为终身事业发展呢，还是这个行业不喜欢？那在你心目中你认为什么样的工作或者行业是能够作为终身事业发展的呢？对，就目前我选的这个养老行业是我比较坚定想去做下去。好，那我们就看看会有什么样的职位留给你。来，第二轮选择徐火林。好，还有三盏灯，花说吧。我还是给你大客户和活动的销售。来，吴胜。我这边给你的是销售岗，然后底薪是5000，然后工作地点在深圳。段东，谢谢。五八大家给你岗位是商务专员，工作地点在长沙。考虑一下，灭掉一盏，留下2盏，去吧。有请曾花、段东谈钱不伤感情。这个价格没有达到你的预期薪资，如果你愿意谈，还可以再争取一下。这一轮叫谈钱不伤感情。我想问一下段总，然后我到这边的具体工作职责跟内容是？我们大概在近期在调研养老的项目。对。因为这个国家有政策支持，但是这个养老项目的这个难度很大，它基于社区，基于很多硬件，基于很多的这种服务的支持。我们希望你能够加入这个团队，开始去帮助做基础的调研，从基层做起。这一点段总一定会做得很好的，他也准备养自己的老了。对对对，我替自己，他就是为了自己的产业啊。考虑一下，好，10秒钟。五八到家，斯凯勒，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谢谢再见。来，可以了，把灯亮起来。我都猜到了啊！哎，为什么？他还是想坚持1万。表面上他你是放弃了，只是一个工作而已，但实际上你知道你的短板，到未来的还会补这一课的。因为什么呢？在过去摔过的跤，你今天还没有吸取教训，你其实。自点利益，再来，好不好？再见。